地铁哪种财富成就最牛逼？白手起家吗？666一看就是一把都没打的。算了，我也懒得说了，直接下一位。这4位吗？都不行呀，妥妥的小辣条级别。如果你在赛季末停留在这些段位，那我是真的很难理解。那么说完，直接下一位。小目标和中目标吗？这俩可以啊，相信大部分人在季末都会上到这个段位吧。只要30把1000万收益即可获得，难度刚刚好。那么说完，依旧下一位。大目标吗？这个挺牛逼的啊。想上它的难度非常之高，就算让我这种普通人从赛季初一直不停的打，都不可能上去。这么牛逼的城就直接温柔的踢走。我去，地铁大亨吗？现在啥都不用说了，他得了 M。